分，我必须再重新回归到台湾的美丽岛事件，这是高雄市民所记忆、以你为豪的历史哦。那美丽岛事件毕竟是国民党独裁体制的垮台，然后播下台湾民主化历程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事件。那在这个事件里头的重要的人物都在日后我们现在的就是政治台面上都可以看到相当重要的一些政府官员都是美丽岛事件的重要人物。那在这样的事件过程中，我们必须要对于过去的痛苦跟历史的发展的这样子的一个层面之下，希望可以让在这样的历史进程里头，也可以回顾光州的成就和缺失哦。谢谢。518民主化518纪念基金会理事长他的演说到这边结束，那我们这边先休息5分钟哦。
们现在开始的这个研讨会就开始啊。那么因为时间有点拖延了，所以我们必须要遵循一下，控制一下时间啊。那第一位发表的是韩国外国语大学的台湾研究中心的研究员啊。那这个外国语大学的台湾研究中心是韩国4个大学有台湾研究中心的这个当中啊，唯一有在做研究的啊。那他是洪英直教授是那个台湾政大的东亚所啊10年啊硕士跟博士，他的中文比我还好，所以今天为了省时间啊，所以剥夺他用中文发表啊，就可以不需要翻译了啊。那洪英直他也说他是这个孔子的第82代子孙，在韩国啊，所以韩国确实有孔子的子孙啊，但是孔子是不是韩国人我们不知道啊。好，那我们就请洪教授开始了啊。不晓得怎么说，我是孔子的后代啊，他教谱怎么写的？不晓得，孔子好有什么搞外语？一个来说是，反正我们是1000年吧，元朝的时候是已经过来的，在从事渔业。我姥爷，我的爷爷就是他。好，各位早安。我这么大的场合很少发表用中文来，我用中文来发表文章，而且是在那个担任评论的我们肖老师，是我在念研究所的时候就已经是一个鼎鼎大名的一个大师级的，所以我太紧张了。而且朱老师也是在，虽然是我跟他见面也没多久，可是我以前就是看过他的文章，在时报偶尔写有关韩国的文章，可以说是我这2位大师的文章长大的，不是他们的文章长大的。我刚开始朱老师吩咐我要发表文章，我有点紧张，因为我其实对特别是我是1992年来台湾，刚好是台湾这个民主的这种气氛非常蓬勃当中的那种时代，所以可以说我可以观察台湾民主的这种政治怎么发达，这种长大，到我们从1992年，就是第一届议员选举刚结束没多久，那后来就1996年总统直选，到2002年政党轮替，我可以目睹了，在现场目睹了这种台湾的民主的变迁发展。那我可以，而且我在韩国怎么说？我其实光州事件是我那时候刚好是国中1年级的时候，所以就80年代中期我念大学。那我在念大学的时候，我那时候的学生运动非常的热，就是一个不能说蓬勃发展，可能是非常一个极盛的时代，就是几乎是我每个礼拜五就我学校是每天有示威，每个礼拜起码有1次。那我可以按年纪或者是按时代来可以，我可以说我算是两边的民主过程，我看得非常清清楚楚的，不是很多的一批的之一。所以我要讲一些台湾跟韩国的民主化的过程的比较，然后我副标题是一个过程中的光州民主化运动及美丽的实践是要怎么？就是之前我想先，这个毕竟是这个台湾的朋友们在多，那我先了解一下，我先要说明一下台湾跟韩国到底怎么不同。其实很多人说他们韩国跟台湾是非常的相似，可是我觉得即使有
有比较相似，可是也有不同之处。我可以分一个几个部分。历史上，刚刚我们那个武师长也说了，韩国跟这是对日本的日据时代的经验啊。可其实我认为，台湾日本对于台湾的意义跟韩国的意义有点不同。这日据时代的属性不同。那政治上虽然是我们两个地区、两个国家都经历了一个威权体制，然后转型为民主体制的过程，只是基本上是一样。可是这个威权体制的属性不一样。其实这个属性是今天我后来要讲的部分。那经济上，大家都知道，两个国家都是亚洲四小龙之二。可是这个两个经济发展的模式稍微不一样。台湾是一个中小企业出来发展，其实那个中小企业发展也是有的时候是按照那个政治体制上被迫的、逼不得已的。那我知道国民党政权会让民间社会集中资本，就是集中力量，所以这有点欺化的吧。我是这样解释，我不晓得以后有人有不同意见，尽量批评。那韩国方面比较不一样，因为韩国方面是经济发展的是一个，其实政府跟一个财团一个阶级的挂钩，然后那个政府，这是一个妥协的结果，所以韩国比较用比较大财团来发展。就是其实虽然是一个看起来是一个大的方向是一样，可是什么内容都不同啊，这一点好像大家都不是很熟。所以这一点我先要说明一下。可是，而且这个不同之下，那台韩这两个国家的人民对一些实际上互相的了解是非常的浅薄。我刚到台湾的时候，地上坐计程车的时候，韩国人都是什么大男人主义，每天打老婆，这是20几年前的事情。可是这个我很少见的，大男人主义有一点是没错，可是不至于是天天打，在街上打，也是会社会统计上也是有被打的老婆存在。可是所以我这样也有反驳。我在街上偶尔看到台湾男人被女生打的，那就根本是大女人主义啊！有的是开玩笑的反驳。可是这些刻板印象太强。在台湾对于韩国的印象是，就是有一种刻板印象。那韩国对台湾是没有印象，不知道台湾是何处。甚至有些人说台湾的人讲话你不听不懂啊，因为我是大学是学中文的，他们以为这边只说台湾话，不说 Mandarin 国语，所以这一点很多人会这样认为。所以这种印象，我觉得这个最近因为他们那个大众文化的教育。真的会这种发展比较像人水会提高，可是我觉得还是有需要了解增进他们的增长我们项目的理解度，这个非常重要。所以我像时间不是很多，我像对这个两个国家的民主化，或者是这种民主化过程中的两个运动，然后那个所谓民主化的属性会怎么一样或者怎么不一样的方面，先要说明一下，以便了解增减我们互相了解。既然这边是一个民主化，特别是美丽岛事件35周年纪念元旦会，我还是跟光州民主化运动跟那个美丽岛事件要比较一下。其实，刚刚仔细的内容是我们武力市长都讲得很清楚，而且我对这个了解不是很深，
我这边而且要写4页的这个比较难度，要缩小这些东西难度比较大一点。那韩国民主化运动是整个韩国民主化过程中的扮演怎么角色呢？就是我认为，就是之前的韩国民主化，就是一些在野党的存在，都是一直是从1948年大韩民国政权树立之后、建立之后一直存在的，在组织上有一直存在。然后可能那时候是执政者跟那个统治阶级要一直冲突之下一直发展的。可是大家都知道，是1979年10月26号，就是那个朴正熙被暗杀之后，好不容易维新政权，就是一个威权体制被迫结束。刚好那时候我们什么首尔之春，就是我们那时候大家很期待，我们还有要进入真正民主的时代。可是没想到那时候，那个全斗焕政权，就是另外一个军事政权出现，然后借这个光州事件来打压，那把我们的民主化的热情给打压了。就是跟美丽岛事件比，就是美丽岛事件是台湾的以前，就是美丽岛事件是一个民主化过程当中，因为美丽岛事件之后，台湾的在野党组织起来，然后后来到1990年，是不是100月1990年的选举，92年，对，那时候就赢得了将近3成的议席，之后就台湾民主化就真正的开发。我觉得有一点就是光州民主化，这2个事件都是因暴力而结束。可是光州民主化虽然是有点，我说怎么说，本来有一个民主化的有机会，又被打压，又延误了7年。那美丽岛事件就是有个给一个台湾一个民主化运动组织出来的一个机会，我可以这样比较，就是基本上，反正按照后来的后果来看，就是时间表也就差不多，台湾也是一种90年代开始民主化，那韩国是88年、89年这一段期间开始，87年那个5月抗战开始，这样算的话，时间比较有雷同。那这样就我觉得基本上，而且是那个全斗焕政权的最大的把柄就是光州民主化的大屠杀。如果这样看的话，我觉得这个2点也是一个民主化整个大过程里面是2个都是很重要的分水岭，是这样写。那我简单的比较一下我们2个韩国跟台湾民主化过程的一个比较，我只提一点，其实韩国跟台湾刚刚说政治上是大家都是从威权体制到民主那个转型民主主义国家的过程，可是其实一个威权体制这个属性，韩国跟台湾有点不一样。对，可以说韩国是从日据时代，然后经过3年的美国军政，然后我们自己独立，就是建立政府这种过程，15年到18年，有3年的美军军政。那美军军政之后，美军就是他们那个，会说让我们做了那个美国式的一个民主主义政党制度，所以那时候就有很多政党，然后呢，其中一个比较跟美军要好的政党，这李承晚政权，他们还是美军在支持，不得不支持他们，因为李承晚会讲英文，
那之后呢，就是韩国那时候政权是刚刚李承晚，他到底除了美军的支持之外，有什么凭什么来当政权呢？那只好跟当时的既得利益阶层妥协，才能维持他的政权。所以那时候既得利益者就是日据时代留下来的那时候的既得利益者。虽然一开始，所以我们那时候是反日特委，反正一些都要清算掉以前日据时代的一些残害。可是后来政权之后就不了了之，那时候的既得利益者也是在日据时代的既得利益者，是这样。什么一些他们有什么警官啊、警察类的故事，那些组织都要重新用，这样才能维持他们的政权。所以那时候，那这种政权之后，那在野党势力还是一直存在，虽然是一直打压，可是还有存在，他就一直抗争。那抗争的结果就是1960年的419事件，学生，那是他们要反对执政党的危险而产生的，那就继续下，就是本来是有一个地区的抗压时间，然后发展成全国的。那全国之后，就李承晚就被迫下台。那被迫下台之后，刚好我们有将近1年的一个内阁制的民主制度，可是那个只实施在1年就被朴正熙的军事政变打压，那就一直存在的。所以那朴正熙政权也是差不多，就是朴正熙政权刚好60年代虽然是军事政权，可是跟70年代比，那时候还算民主多了。那朴正熙掌权之后，经过一些选举，差一点没选上，他就感到危机，就70年代又发动自己的政变，就是叫十月维新，那要企图那个持续执政，不是指永续执政。这个过程当中都是一种阶层在野党的角色，它是一直组织起来，虽然是他们因为分裂怎么样，就是没办法掌握，没办法掌权，可是还是有存在。那到80年代也是一样，全斗焕刚掌权的时候，他们自己组织一个在野党，还要学国民党，就是这样。可是还是85年开始，很多在野势力在集合，再组织一个政党，一直抗争到87年。87年抗争就，全斗焕那批人就不得不宣布6·29宣言。那就之后的历史大家都知道。那跟台湾比，台湾是一开始就是1945年日本解放，被从日本解放之后，那国民党军事派军到这儿来，然后46年就发生228，开始就用军事力量来打。那之后49年，蒋介石政权到这儿来，一直是维持戒严时期，戒严状态。戒严是非常的很严密的一种国家的掌控。就是我可以这么说，台湾那时候的台湾政权跟现在的中共政权是实际上没什么两样。那这党国体制之下实行市场经济，好像我们哪里听过？共产党的领导之下实行市场经济的党国体制体制之下实行市场经济，好像没什么差别。还有那种，也许是邓小平学蒋介石。那这种体制之下，在野党能存在吗？党国体制是国民党一党专政之下，他掌握了左右的国家机器。
这种讲实际上是国民党的这种在野党是没有存在的，所以那时候的在野党那种有反对的人士，就是彭明敏那些人，就是一个零星的反对运动，没办法组织起来。我们所以叫党外人士，党外人士是国民党外的人士了。这个体制本身是政治，那其他都是党外。那美丽岛事件是这种党外人士的集合，的爆发出来的一个台湾人民对于民主化热情的一个凝聚的一种事件。之后的历史，其实这一点是在场的台湾朋友比我还熟，所以我不便多讲。是到现在的，虽然是政党又在轮替，快要又轮替回来，应该是吧？对，所以这样情况之下，两个国家虽然到现在从民主化之后的这种怎么说过程非常相似，可是之前威权体制的属性上是因为这样有点不同，所以韩国的民主有人说是由下而上的民主，台湾是由上而下的民主，这是因为这个组织体制上是没不得已的情况之下发生的这种状况。所以这基本上两国人民之间一个对民主化的热情是其中就是基本的原因，就是民主化最基本的原因是民主化的热情。所以这个原因是基本上不是都是两个国家之间没什么差，所以我觉得这个属性不一样，所以的发展从属性然后因而展现出来的那个形式不一样形象，可是基本上对两边的民主化的这种热情是非常的相似。那我最后，其实我们两个地区刚刚说的是特别是政治上、经济上都有雷同之处，很多雷同之处。在国际社会上也是以前在都互相帮助的，特别是70年代，算是在一个冷战时期里面，我们两个国家都是国际关系中的，特别是一个以美国为首的资本主义阵营的一个最前线的，这个当个前锋。但是80年代以后，就国际局势整个变，两个国家是92年断交之后就非常的疏远。对，可是我们都是有一个拥有的共同的价值，就是民主化、人权这方面是一样。我刚说的是体制不一样，可是我们价值就是一样的。所以我们我认为两个国家都要增长，就要扩大他们互相交流，然后互相理解，这是非常重要的。我觉得最近因为媒体的发展，进而韩流或者说所谓的韩流，所以这个韩流的这个名字，我觉得我不是很喜欢。那韩流跟台湾的韩流来袭嘛，也许是台湾的演艺界来讲真的是韩流，可是我觉得韩流即使有韩流，那一定有台风，台湾的风要台风。所以在韩国最近有一个花样爷爷这个节目，让我买台湾的机票要付出更大的代价，太贵了。那要在旅游台湾的韩国人很多，这个比想象中还多。所以，那韩流这么多，那种刚朱莉邀请我的朱老师说要支韩嘛，那我们要支韩还要赶快要支台，这样才了解，互相真正了解的这种，这样才有
更多更多人权话题啊，这种人类的普遍的价值方面更有蓬勃发展。谢谢。孔玉子老师啊，他是真正韩国少数的自台派人士。好，那谢谢他，因为他懂中文，所以就直接用中文发表，就没有再翻译。那么下一位康美，新根谷所长，下一位我们请光州国际交流中心的申金球所长啊，他来发表那个韩国的转型正义啊，光州事件之后转型正义怎么落实？那转型正义在韩国他们叫做过去清算rectification 啊，那他申教授用他的 PowerPoint 会在这个荧幕上，转型正义的状况，韩国怎么落实啊？这一方面对我们应该有一些很好的参考的价值。申金球教授是那个国立全南大学英文系教授啊，那么退休之后，多数市政府延揽他来出任这个光州国际交流中心的主任所长。他英文非常好，他现在就用那个他的 PowerPoint 说可以从他开始。大家好。好。现在我就继续学习中文。